想再睡一会儿。这几点？太阳照屁股了，还睡？有树挡着，照不着。起床。起床了。咋的了？几点了8点了。天都亮了。天都亮了，扯犊子！哎呦，天亮了啊！起来，再整整那啥呗，整一整看看。啊？把这个座椅收起来。来，起来，该忙你的。用吗？就拿东西吗？不用。我这个扩展床，我跟你说，大佬是吧？这扩了一半搁。把那个能不能给我拿来？那个水杯给我拿来。又要吃了。吃药。我记得这里是片树林，后面有个山坡，山坡上的枣树，每当秋天到来，上外边把水接上去啊！开门！哎呀，把这个开了啊！哇，这床能不能叠上啊？哎，这怎么还负15的电呢？我说咱这太阳能啊，你看，剩71%了。昨天晚上空调都没敢打，然后打开空调，我跟你说更晚。对呀、啊，哎，昨天晚上咱煮火锅了。那火锅煮多长时间？火锅煮太长时间了啊，1个多小时。白天我找我们能热呀。今天体表温度31度啊！我去，那今天咱这空调又派上用场了啊！几点？太阳照屁股了，还睡？有树挡着，照不着。树挡着，真能闹！哇，喜鹊！起来吧，这床还要再睡一会儿，别睡了，大姐。你看看你。太阳照屁股了，喂 ，hello， 你看你开呀？对吗？没有。那你是谁？hello， 上哪儿去了？你看那汤圆不乐意了啊！这就是我们床车生活啊，开着面包车，带着老板娘游走天涯，走四方，仗剑闯天涯。哎呀，一张大床